从今日起，在加拿大乘坐飞机等交通工具的12岁以上旅客都必须出示完全接种疫苗证明，并且第2剂疫苗接种日期必须早于出发日期前至少14天。这项新规适用于加拿大联邦监管的运输部门，包括飞机、火车、持续24小时或更长时间航行的客船或邮轮。不过，公路运输包括公共汽车不受这项政策的制约。这项旅行限制措施于10月30日推出，当时政府提供了1个月的宽限期，期间允许旅客可以出示新冠 PCR 阴性证明。现在宽限期已过，相关部门将不再接受测试阴性证明。这意味着，如果乘客不能证实自己已经完全接种疫苗，将不被允许乘坐以上各类交通工具。今日生效的另一项边境限制措施是，出发离开加拿大并在72小时内返回的已完全接种疫苗者，入境时不再需要提供检测阴性证明，而是必须能够提供疫苗接种证明。这项新规也涵盖了12岁以下的儿童和因医疗原因无法接种疫苗的人。在国外旅行超过72小时的人士重新入境时也仍需要检测。这项政策豁免权仅适用于加拿大公民、永久居民或根据印第安人法案注册的居民，而对于国际旅客，只有完全接种新冠疫苗满14天，在入境加拿大时才能获得认可。同时，加拿大对于疫苗接种型号有所放宽，除了辉瑞、莫德纳、阿斯利康以及强生疫苗，从今日起已经接种中国国药科兴和印度科瓦克辛疫苗的旅客都将被视为完全接种疫苗者，已经与世界卫生组织批准使用的疫苗规定保持一致。另外，外国公民允许在明年2月28日之前乘飞机离开加拿大，无需提供疫苗接种证明，但是他们必须在登机前出示阴性测试证明。只有在10月30日之前进入加拿大的旅客有资格享受豁免待遇。加拿大航空公司和西捷公司已表示，他们将从今天起设置网上系统，让旅客可以在抵达机场之前在线提交疫苗接种证明。從今日起，喺加拿大乘坐飛機等交通工具嘅12歲以上旅客都必須出示完全接種疫苗嘅證明，並且第2劑疫苗接種日期必須早於出發前日期至少14日。呢一項新嘅規定適用於加拿大聯邦監管嘅運輸部門，包括飛機、火車、持續24小時或者更長時間航行嘅客船或者郵輪。不過公路運輸包括公共汽車就唔受呢項政策嘅約束。呢一項旅遊限制措施於10月30號推出，當時政府提供咗1個月嘅寬限期，期間允許旅客可以出示新冠 PCR 陰性嘅證明。依家寬限期已經過去，相關部門將唔再接受測試嘅陰性證明，咁就意味住如果乘客唔能夠證明自己已經完全接種疫苗，將唔被允許乘坐以上嘅公共交通工具。今日生效嘅另一項邊境嘅限制措施係出發離開加拿大並喺72小時內返回嘅完全接種疫苗者，入境時唔再需要提供檢測嘅陰性證明，而係必須提供疫苗接種證明。呢一項新規已經涵蓋咗12歲以下嘅兒童，同埋因為醫療原因冇辦法接種疫苗嘅人。喺國外旅客超過72小時嘅人士重新入境就需要重新檢測。呢項政策豁免權僅適用於加拿大公民或者根據印第安人法案註冊嘅居民，而對於國際旅客只有完全接種新冠疫苗滿14日喺入境加拿大時先能夠獲得認可。同時，加拿大對於接種疫苗嘅型號有所放寬，除咗輝瑞、莫德納、阿斯利康以及強生疫苗外，從今日起已經接種中國國藥、科興同埋印度嘅科雅克新疫苗嘅旅客都被視為完全接種疫苗者，已經同世界衛生組織批准使用嘅疫苗規定保持一致。另外，外國公民允許喺明年2月28日之前乘坐飛機離開加拿大，無需提供疫苗接種證明，但係佢哋必須喺登機前出示陰性嘅檢測證明。只有喺10月30日之前進入加拿大嘅旅客有資格享受豁免嘅待遇。加拿大航空公司同埋西捷航空已經表示，佢哋將今日起設置網上嘅系統，令到旅客可以喺抵達飛機場之前在線遞交疫苗嘅接種證明。